떨었네. 各国成员国的安全和地区的稳定与和平，将通过成员国之间加强合作、增进信任、发展睦邻友好、合作关系来加以保障，而不是通过实行军事对抗或者建立军事同盟这样的冷战时期的惯用的途径来取得。 With former Soviet republics in the Caucasian mountain area. 成员国之间一个共同的认识是，需要继续做出努力，来维护全球战略平衡与稳定。认为导弹防御计划对维持。 对保持全球战略稳定、对世界和平将产生严重的消极影响。В научно-технических разработках системы